据记载，中国是最早使用姓氏的国家，几乎现在的所有姓都是由上古八大姓氏演变而来。宋朝时期的百家姓里收集了500多个姓，但这只是一些常见的姓，据不完全统计，从古至今出现过至少几千个姓氏，有些现在已经消失了。其中有的姓起啥名字都不好听，今天就列举五个，其中的一个备受日本人的追捧。一、丑姓。关于丑的起源有几种不同的说法，一种说法是源于女娲，属于以先祖名字为氏；另一种说法是源于姜姓，还有说是源于满族，有满族牛骨禄氏的简化和爱新觉罗氏。令人意外的是，伪姓在日本备受追捧，也是相当的奇葩。